那什么声音？来，兄弟们，我们的网友介绍一位车主来找我们估车，先看一下什么车。说朋友介绍的嘛？对对，但还没给人家估过吗？目前还没。2015，里程数跑多少？刚13万，买多久了？不到1年，不到1年，那还差不多了。